恶魔医生刘翔峰为了敛财，给病人推荐吃不死也治不好的高价蛋白粉，而这样的手段和伎俩其实也潜藏在你我身边。华商报大风新闻的报道，315期间被曝光的医生推荐给患者的进价18元、售价650元的蛋白粉，在历时5个月调查之后，市区2级市场监管部门给出的处理结果，仅仅是涉事药店被没收违法所得18万元。而这款即使作为食品也不合格的蛋白粉，它的生产企业只是被罚款68万元。至于那位被厂家爆出来定制蛋白粉的陕西某老板，以及为这一款定制蛋白粉开处方间的医院医生，似乎都要石沉大海了。监管在这一刻好像失去了所有的力气和手段啊！记者努力半年的结果就是对方如壁虎一样断尾逃生，只有药房变成便利店了。而逃过一劫的主犯，大概率还会长出新的尾巴。对于这样的结果，相关负责人给出的说法是找不到双方的合同，被骗患者也不愿意配合，还说假蛋白粉售价翻了30多倍，是企业自主定价，属于市场调节，不违规。这句话翻译过来是不是就意思病人被宰是合理的？拜托他本来就是假货，居然还敢这么理直气壮的为他背书站台，让人忍不住怀疑市监部门到底是查不到查不倒，还是不想查不能查。医药领域反腐是真的该刮骨疗毒了。当我们以为刘翔峰只是个例的时候，却发现伸向患者的黑手比比皆是啊！如果监管还不能强硬起来，不能站出来为民做主，那白医就会成为私欲的掩护，患者只能沦为刀俎下的鱼肉，医患信任也只能一再崩塌。